有宝妈说，宝宝睡觉有时候呼哧呼哧，睡不踏实，感觉喉咙有痰一样，睡觉还会打鼾，怎么办？爸爸妈妈们不用着急，首先排除一下宝宝是否有感冒症状，除了呼吸有一些呼哧呼哧，注意一下有没有流鼻涕、鼻塞、咳嗽等症状，如果有的话就要及时就医哦。没有的话，那就要看一下是否是以下原因导致的。第一，鼻子里面有鼻粑粑，导致上呼吸道堵塞，呼吸不顺畅。小月龄宝宝因为胃呈水平状，很容易溢奶、呛奶，回流的奶液残留在鼻腔，引起鼻塞。有的在鼻腔可以看到，有的在比较深部，不容易被发现，引起宝宝呼吸不顺畅，发出呼哧呼哧的声音。这种情况一般是偶尔发生，把鼻粑粑清理干净之后就会明显好转。如果是有分泌物堵塞鼻腔，爸爸妈妈们千万不要随意去抠，避免鼻粑粑过硬，破坏宝宝的鼻腔黏膜，引起出血。可以用这种宝宝专用的生理性海盐水鼻喷。我手上拿的这个是诺斯金生理性海盐水鼻喷洗鼻器，里面是经过多重工艺过滤净化过的纯净海盐水。它是这种小巧圆润的喷头，小瓶装的，小小一支可以随身携带，很适合小宝宝使用。喷出来的水雾是这样子的，很温和，很细腻，喷头还可以清洗，使用也很方便卫生，还可以隔水加温，冬天温度低，使用也不会有刺激。有鼻粑粑的时候给宝宝喷一喷，软化之后再用宝宝专用的小棉签带出来就可以啦。对于鼻炎、换季、鼻干的宝宝也是非常友好的哦。第二，喉软骨发育不完善。如果宝宝没有以上说的感冒症状，鼻腔也没有鼻粑粑，但是睡觉经常会呼哧呼哧、打鼾，像有痰一样，那么很可能是喉软骨发育不完善。我们家小树呢，之前就是这样子的情况，一般是出生半个月左右会出现，半岁之后慢慢的会缓解。当时也是担心会有其他呼吸道的问题，带他去市妇幼检查，医生就是说喉软骨发育不完善，很多宝宝都会有一点，不用管就可以了。现在慢慢长大就好了，现在已经2岁多了，已经完全没有这个情况了。所以如果是这种情况，爸爸妈妈们也不用太过于担心，等宝宝自己慢慢长大就好啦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育儿知识。